This is how to annoy your husky. Wow! 让我们去下一家奥斯卡。 小伙子生气了，蓝臭衫，你在那藏着干嘛呢？害怕了啊？干啥呀？哎呀，你咋骂人呢？给我回来，快点啊！没说完话呢。小傻瓜。 You've got to be kidding me. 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，让我为你唱毛毛。到底我们身上有什么毛？小狗狗也有汗毛。 Is this what humans supposed to do? 最近这天越来越冷了，把狗养这么大不用多浪费了，是不是？小伙子，你的任务完成了，下来吧。啊，下来，我要进去了，快点的，下来，下去，快下去。 让你给我暖被窝，还想霸占我的床，<笑>那是不可能的。哎呀，真舒服，真热乎啊！哎呀，<笑>干啥呀？你瞅啥？咋的？干啥呀？<笑>别跟我吵吵啊！不想搭理你，我要睡觉了。<笑>小傻瓜。 Please don't toy with my emotion. Have you seen her how cuddled me? What's that? Go on. 上来。 干嘛呀？干嘛？傻了吧唧的，天天。<笑> At last, she now duo makes its voice heard in the neighborhood. 吃这个吧，别打扰我们啊！吃吧，Huskies，干杯！ 嗯，石亮哥，你也想吃啊？那我也给你一勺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慢慢享用吧。嗯。 我要让你知道什么是残忍。
can't believe Zui makes his friend play this. 有人说我家狗子总卡住，是因为他一个狗太孤独了。所以我特意找了一个狗陪他。你让大家好好玩啊！看他俩玩得很开心，我就放心的走了。没想到的是，等我再来的时候。你俩怎么都卡住了？